门，但系已经迟了。陈志见到莎莎瞓咗喺地下，成身好痛苦咁挣扎住，身上边好似俾火烧咁冒住白烟，发出烧窿嘅味道，而地板上边已经俾佢搲出好多嘅印记。陈志大声嗌：你点啊？你点啊？佢马上抱起莎莎，觉得莎莎成身发兴，好得人惊。肥威佢哋听到声，马上跑上嚟，见到咁，即刻就打电话叫救护车啦。鬼都跳埋去摸咗阿莎莎嘅动脉，秦月阳亦都大力咁咬穿虎口，涂上鲜血，将啲黄纸洒落莎莎嗰度。之但系莎莎面上边嘅皮肤已经脱落，陈志抱住佢，唔知点算好。只见莎莎实一实咁捉住陈志嘅衫领，好艰难咁话：我多谢你冇呃我。鬼刀将不知火递俾陈志，讲话佢唔得噶啦，等佢痛快啲啦。见到陈志手震震落唔到手，鬼刀用刀喺莎莎条颈嗰度一抹，嚓一声，莎莎就唔喐啦。陈志一时之间有啲反应唔过嚟，成个人呕晒。见到莎莎嘅尸体慢慢燃烧殆尽，佢问：究竟系发生咩事啊？秦月阳掀开莎莎件衫，见到佢个肚已经烧到烂晒，露出深深嘅白骨。佢喺莎莎嘅肚入边摸咗一下，摸咗一嚿细细地血淋淋嘅石头出嚟。嗰嚿石头系青黑色的，颜色比佢哋上次见到嗰一块仲要诡异，入边微微咁渗住暗绿色。秦月阳话：呢块系十人换命石，莎莎吞咗佢落肚，帮你抵命。如果唔系，你头先就死咗喺外边噶啦。陈志好似傻咗咁，一种巨大嘅痛苦流入佢嘅心入边。咩话？你到底讲咩呀？换命石落咒唔系咁简单噶，需要同你有亲密接触。呢个系一个准备咒物嘅计划。莎莎知道吞石系抵命嘅唯一方法，但系佢嘅命太薄啦，吞咗落去就会马上烧到灰飞烟灭。如果唔系十个人换你嘅命，你而家死梗啦。陈志牛喺嗰度，喐都唔喐。秦月阳后嚟暗暗沉沉讲咗好多嘢，但系佢已经听唔清。陈志嘅眼泪唰一声咁流晒落嚟，佢知道自己冇啦，佢呢一世都要争呢个女人一条命，而且仲要系咁样嘅情景之下，喺呃咗佢嘅情况之下。女人真系一种奇怪嘅动物，既脆弱又勇敢，系点样嘅勇气令到莎莎可以心甘命抵吞落呢嚿咁可怕嘅换命石呢？就是为咗嗰一句多谢你冇呃我啊，真系太蠢了。陈志一句说话都冇讲，佢企起身跑落楼梯，拿出老筋斗留俾佢嗰把沙漠之鹰。肥威掹咗几次都俾陈志揈开，肥威唯有同鬼刀坐上陈志部车度开去避世角。陈志直接冲入避世角嘅大厅，见到炮爷陪兵四同小聪喺大厅入边饮紧茶。老筋斗见到陈志手入边揸住枪，佢问：陈志，你想做咩啊？陈志举高手枪对住小聪，讲话：系咪你做嘅？小聪见到陈志呢个样，明显吓亲，佢震晒咁话：你想做咩啊？想点啊？炮爷，呢、这个就系你嘅待客之道啊！吓！小聪讲完之后，求助咁望向炮爷，但系炮爷耷低头继续饮茶，好似乜都听唔到咁。
陈志攞咗嗰嚿血淋淋嘅换命石出嚟，对住小聪又问一句：系唔系你做嘅？冰四呢个时候讲啦：哎呀，小聪，今次你就唔啱啦！嗰嚿石头你话攞去玩下，我就俾你玩啦。你点可以攞去害人噶？唉，有啲急尿添，我去个厕所啊！只见冰四企起身，拧转头就跑去厕所啦。小聪话：求你，求你唔好杀我，为咗个女人，值咩？我阿爸。小聪说话都未讲完，一粒子弹就穿过小聪嘅心口，小聪成个人冧咗喺地下。陈志慢慢放低枪，感觉谷喺心口嗰啖气终于吐咗出嚟，佢杀咗人。大厅马上变到好安静。炮爷呢个时候慢慢放低茶杯，好从容咁行咗过嚟，拍一拍陈志嘅膊头，话：掂啲声气好，身上大煞气，百鬼不侵。讲完，炮爷就行咗出去。冰四喺厕所行出嚟，咁啱撞到炮爷。炮爷一抱拳就话啦：冰四爷，晚上我哋去娜娜嗰度，等佢陪你饮翻两杯啦，好唔好啊？冰四哈哈大笑，讲话：梗系要啦，我不知几挂住娜娜，你知道啊，我鍾意嗰啲大嘢。讲完佢就搭住炮爷膊头一起行出去，好似头先乜事都冇发生过咁。之后嘅事又会点发展呢？我哋留待下期继续讲啦。第五十五章大兴安宁之旅。之后几日，估计是考虑到自己安全的问题，冰四很快就离开了东北。之后炮爷去了趟北京，小聪冇了条命，但是他身上边找到大量的赃款和证据，他阿爸很快就因为贪腐的问题被调查了。而冰四的生意由于重要的靠山倒台，从此就好难同北方嘅炮爷抗衡啦。约莫半个月之后，老筋斗将佢哋所有人都聚埋一齐，传达炮爷嘅指示，继续寻找白浅嘅其他骨骸。下个目标嘅位置就系黑龙江。之前攞到嘅狐仙棺骨，经过 DNA 检测，已经证实同山东发现嘅尾骨系完全吻合嘅。基因专家表示，呢两嚿骨都系同一隻近似于狐狸嘅远古生物身上边攞落嚟嘅，而且从基因模拟恢复嘅结果上嚟睇，呢隻远古狐狸嘅骨骼钙化程度好高，佢可能生活咗几千年，而且体型好庞大，差唔多有一栋三层楼咁高。大家听完结果之后，觉得非常不可思议。就算白浅呢位上古神灵，佢嘅身体可以生到咁庞大咩？老筋斗话，炮爷经常同佢讲，唔好以人类嘅思维去衡量神灵，亦都唔好对佢哋太过恐惧，因为佢哋本身可能系上古时代嘅一种生物，后嚟因为某种原因而绝种，佢哋嘅能力同智慧高于人类。他们的本体肯定是物质存在的，他们强大的原因和他们庞大的身体有很大的关系，即使他们可以化成人的样子和人类交配，那都是一种灵力和幻术，不要忽视他们本身作为动物的本性和残忍。就是这样，
寻找白浅尸骸的旅程又开始了。今次的目的地是黑龙江省 H 县大兴安岭的深处一个封闭的村庄。听说那里有一个叫做狐仙村的地方，村所在的山上边有一个狐仙洞。传说在古时候有一只九尾仙狐在那个山洞入边修炼了几千年，并且同当地人通婚，留下一只血脉。那只血脉的族长被称为活狐狸，因为是狐仙的后代，所以好长命。现在这代的活狐狸已经一千几岁了。在那里生活的人，每代人都见过活狐狸。如果这个资料属实的话，那白浅很可能在远古时候开始就已经出现在大兴安岭一带，并且留下一只血脉。在那个狐狸洞入边应该可以找到白浅的线索，甚至是遗骸添。今次的团队因为有秦月阳的加入变得复杂了一些。他们在准备了一些必要的装备之后，开始前往黑龙江省 H 县了。因为已经不是第一次执行任务了，所以大家都没有犹豫，很快就出发了。之前在沙沙路得回来的消息，听说兵四已经派人去到黑龙江，并且顾忌兵四背后有一个神秘组织。炮爷对今次的行动非常重视，要亲自前往。他叫老筋斗陪陈志他们先去，自己在北京处理完一些事情之后马上就到。黑龙江的大兴安岭山脉主要分布在我国内蒙古东部和黑龙江东北部，疆域广阔，行政区域面积 8.46 万平方公里，气候独特，有高寒禁区之称。山入边四周围都是人类未开发过的原始森林，大树参天，深山老林入边什么怪事都会有。从古到今有好多奇人异事都来这里寻仙修炼，不过大多数都被困冻死在原始森林当中。大兴安岭入边的山神鬼怪传说在东北一带亦都广为流传。陈志他们先是去到黑龙江 H 县的卧龙镇上边驻扎。这个镇上边的居民很朴实，基本都是以务农或者打猎为主的，他们都是村民。陈志将部队安排在当地一个农家院入边，农家院的主人姓谷，陈志他们都叫他做老谷。老谷今年五十几岁了，由他阿爸那辈开始就已经三代不揸猎枪锄头了。他在当地开了一个小型的百货商店，卖一些日常的生活用品，还卖一些山货给过往的生意人，生意都不知几好。老谷的老婆呢就走了，剩下个仔今年二十三岁，个样就斯斯文文的，不像一般东北农村的男仔，又黑又粗犷。那日他个仔参加高考落榜，一下子受刺激过度，居然发癫，现在变到傻下傻下咁。老谷因为这件事差啲激死。现在他同个仔一起生活，他个仔就帮铺头做一些送货的工作。在老谷屋企住落之后，秦月阳就去执行李同埋购买一啲入山备用嘅干粮啦。而陈志同肥威就一起向老谷打听狐仙村嘅消息。老谷听到陈志佢哋话打听狐仙村啦，面上马上浮现出敬畏嘅神色，就好似听到鬼神嘅名咁。老谷点着佢个旱烟袋，坐喺灶台旁边，慢慢咁同陈志讲：狐仙村在后面那座大山的深处，来这里啊要走两日的。那里呢是一个单姓的村，即是说他们村入边的人呢都姓同一个姓，姓狐啊。
佢哋平时就好少同外边啲人来往嘅，婚姻嫁娶都好低调，系个好封闭嘅村嚟噶。不过因为我哋屋企喺本地经常做生意，算系同佢哋有啲来往咁啦，会带一啲白米啊、面粉啊、日用品啊过去卖俾佢哋。陈志敏啊，咁嗰个村系咪真系有活狐狸噶？哎呀，活狐狸就真有其事噶，每年都有好多达官贵人、山长水远去到嗰度啊，去狐仙村嗰度揾活狐狸许愿啊。肥威话啦，有冇咁神奇啊？呢隻活狐狸会唔会同我哋秦月阳一样喺神棍界同行嚟㗎？哎呀，你唔好乱讲啊，得罪咗活狐狸就大镬啦。老谷哼一哼个烟袋，同陈志以及肥威讲起呢座狐仙村嘅传说啦。狐仙村呢个名系嚟源于佢背后黑龙江山上边嘅狐仙洞。相传喺好耐以前，洞入边住住一只修行千年嘅狐狸精，佢神出鬼没，变化莫测，专门吸一啲来往猎人嘅精血，周围嘅老百姓都好惊。有一日，玉皇大帝知道呢件事啦，就派二郎神君下凡收服。正喺度饮酒嘅二郎神唔敢怠慢，马上就骑马去到狐仙洞。天马腾空一跃，喺两侧山崖就踏开咗东西马道。至今两侧山上边依然保留住两个豁口。二郎神睇准之后，弯弓搭箭，就向住嗰个千年狐狸精射埋去。但系因为走眼惺忪，支箭射歪咗。而家嗰个狐狸洞嘅石台旁边，仲有一个大窟窿。就是当年二郎神射狐狸精的时候留下的箭眼。后来这只千年狐狸精就不敢再祸害周边的老百姓，只是在那里跟当地人成了婚，并且生了细路哥，留下了一只血脉，一代代繁衍落来。这只血脉现在人丁单薄，就剩下个老太婆带着个姑娘仔了。而老太婆就是传说当中的活狐狸了。那究竟陈志他们可不可以顺利找到这只活狐狸呢？我们留待下期继续讲。第56章活狐狸。在黑龙江大兴安岭一带，从古至今民风彪悍，山民蛮荒未开化。这里的山民都有一个特点，玉皇大帝可以不怕，但是唯独对狐狸村的这只活狐狸心存敬畏，茶余饭后都不敢讲笑涉毒的。陈志听到这里，脑海当中想过自己曾经在电脑那里查过的资料。山海经当中记载，清幽之山有兽焉，其状如狐而九尾，其音如婴儿，能食人，食者不蛊。即是说九尾狐这种神灵是喜欢食人类的。所以如果当初白浅来过大兴安岭，在这里住过，留下食人的传说亦都很合情合理。陈志于是就问老谷了，我听说那只活狐狸已经1000多岁了噃，它究竟是男定是女啊？生什么样的？你有没有见过啊？老公岌了下头，好严肃地说，
活狐狸又叫做狐仙老母，是一个一千几岁的白耶婆了，一直都未死，真是神仙，活神仙。肥威就话啦，切，嘥气嘅，我就话我千几岁啦，吹水唔抹嘴，估计啊，又系扮鬼扮买神婆咧。哎呀，你唔好乱讲啊！老谷马上过去揞住肥威个嘴，不停咁话罪过罪过。我亲眼见过狐仙老母，嗰阵呢，我啊七八岁，中咗邪，高烧发到四十几度。嗰阵我哋呢度呢，本来就闭塞不通，冇咩好嘅医生，周围都睇我唔好啦，棺材都帮我掟埋啦。我阿妈心急啊，搏命去嗌一班人将我抬到去狐仙村。我阿妈喺狐仙老母嘅门口嗰度跪咗成晚，狐仙老母终于肯救我啦。我记得呢，当时狐仙老母就叫我摊喺地嗰度，佢用手摸住我额头，口噏噏咁唔知噏啲咩嘢，跟住喺我块面嗰度吐咗口气，我就闻到啊甜甜地。嗰晚我就好翻。我记得我系见到狐仙老母个样嘅，八九十岁嘅阿婆嚟噶啦。早几年呢，我入山送货，见到狐仙老母，哈，仲系咁样。你计下啦，我见到佢嘅时候，佢都至少八十几岁。咁多年啦，佢而家闲闲地都百三岁啦，系嘛？而且我阿爸嘅阿爸，我阿爷嘅阿爷都见过佢，佢一直都系咁款，冇变过。我哋啊，山入边嘅人唔讲大话嘅。老谷讲呢番说话相当诚恳，佢块面上边闪现住东北人特有嘅朴实。肥威话：，真定假啊？嗰、那个狐仙老母真系狐仙白浅嘅后代啊！呢、这个白浅啊，真系风流噃，周围拈花惹草。一讲到白浅呢，陈志就好忌讳嘅，佢掘咗肥威一眼，继续问老谷啦：，咁呢个狐仙村系点去啊？实不相瞒啦，我呢个朋友有重病啊，冇几耐命噶啦。我哋今次就系希望可以求活狐狸救命噶。伯伯啊，你可唔可以带我哋去啊？陈志一边讲一边指住肥威，肥威喺旁边激到咧吹须碌眼，但系又唔敢反驳，唯有应景咁咳咗两声。老谷都好怜悯咁望咗一眼肥威，叹咗口气就话啦：，哎呀，咁后生啊，可惜咯。嗰、那个狐仙村呢，喺深山入边，好远噶。我呢几年对脚唔系咁行得路啦，而且村入边好封闭嘅，佢哋啲人都唔同外人来往嘅。外边嘅人有阵时过去呢，都唔可以喺村入边过夜。我哋屋企呢几年就因为送货去狐仙村，经常有来往嘅原因，村入边嘅人多唔少都会俾下面我嘅。咁啦，我等我个仔阿谷仔带你哋去啦吓。呢几年嘅货都系佢帮我送过去嘅。老谷家系当地出名嘅跑村生意人，兼顾送货嘅业务。因为送货呢份工就冇人肯做嘅，钱少，仲要攀山涉水，行埋晒啲深山老林，所以老谷一直请唔到人。以前就系佢自己送嘅，而家呢就系个仔送。听讲小谷系镇上边出名嘅乖仔，学习好上进，一直都想考大学，但系后嚟因为落榜癫咗，所以村入边嘅人都好同情小谷。小谷平时送货收钱，都冇人因为佢傻而笑佢。
陈志的团队经过研究，决定等老筋斗留在镇上边等炮爷，其他人第二日就前往狐仙村。那晚大家在老谷屋企吃了饭，好好地睡了一觉，第二日一大早就同小谷一起出发去狐仙村。但是同之前不一样，今次秦月阳都跟埋嚟。陈志本来担心一个女仔人家行唔到山路，但是后来先发现秦月阳在野外的生存能力不差过陈志噃，睇得出以前有好多野外執行任务的经验。就是咁，由小谷带路，陈志他们几个孭住好重的户外行李包，向住大兴安岭的深处出发。在山上前进的过程当中，陈志发现这个小谷都挺有趣的。他看起身呕呕地，不是很讲嘢，但是都可以沟通到。眼神有点呆滞，但是视觉就很好。陈志在他阿爸同他特训那段期间，已经养成了大量阅读各类的文件和资料的习惯，尤其是人类精神心理方面的。陈志的阿爸可以说是心理学领域的专家。他说看通一个人的思维，就等于在心理上控制住这个人。陈志记得在精神病学的资料当中描述，由于受到外界刺激而变癫的精神病患者，大部分是属于精神分裂症。精神分裂症最常见的病情就是被迫害妄想症和严重的不安全感，拒绝和任何人接触，行为非常危险。而小谷而家的状况又好像不是那么符合。山入边的信号不好，陈志试了几次之后才可以打通三子的电话，叫他帮手调查一件事。由于山路太崎岖复杂又不好行，小谷都经常行错。就是这样，陈志的团队就在山上艰难地跋涉了两日，终于在第三日的时候见到山下边的村。小谷傻下傻下地说，今晚我们就在山上边扎营睡觉，天光我们再入村，如果不是晚上入狐仙村会被村民攀出来的。个帐篷扎好之后，肥威严带来的干粮冇肉，就叫鬼刀陪他去打野兔。秦月阳将事先准备好的压缩面拿出来，放在小女窝入边，倒啲水落去，放在酒精炉上边就煮了。这段时间他们都是用这种迷你的户外酒精炉，炉体用优质的铝材制成，可以烧酒精又可以烧气体，简单方便，好适合户外使用。小谷坐在帐篷隔离，在度执紧背囊的货物。陈志这个时候行埋去，坐咗在小谷旁边，递咗支烟俾佢。小谷傻笑住接咗过嚟，陈志帮佢点咗烟。陈志吐咗口烟，对住小谷笑咗一下，然之后好好声气咁话：讲啦，你做咩要扮傻啫？小谷马上呕咗喺度，佢担高头望住陈志，面上首先有啲惊讶，但系马上又变翻痴呆个样，傻更更咁喺度笑，好似听唔明咁。陈志望到小谷个样，觉得好好笑，继续一边食烟一边话啦：唔好扮啦，你啲演技咁差，我搵人查过啦，你嗰年高考根本就冇落榜。是你自己放弃了入学，你那招呃镇上的人就得啫，呃不到我的。你农村出来的，究竟什么原因令到你不读大学而留在这里送货啫？小谷面上边马上变了个表情，原本傻更更的笑容变得很冰冷严肃。他用手捉住旁边的棍，望了一下陈志的腰间。陈志话：你唔使谂啦，我哋呢度嘅人，你边个都可以打你咁样嘅人十个。我哋唔好废话啦，
你嘅目的究竟系咩嘢啊？小谷呢个时候望咗眼陈志背后，见到肥威同埋鬼刀都打完猎翻嚟啦，估计小谷都意识到同陈志团队嘅武力差距。最后佢勉强咁苦笑咗一下，露出一丝嘅忧郁，讲话：我嘅目的就系想杀咗只活狐狸咯。咁究竟小谷点解想要杀咗只活狐狸呢？我哋留待下期继续讲啦。第五十七章，麦穗儿。小谷用力咁索咗口烟，叹咗口气，用佢沙哑嘅声线开始讲佢嘅故事。喺成个过程当中，陈志一直冇打断佢，而系粒声唔出咁喺度听。小谷系镇上出咗名嘅好学生，镇上嘅老师都话佢好可能系卧龙镇第一个考上大学嘅男仔。镇上嘅人都好羡慕老谷屋企出咗个文曲星，附近一带仲有好多女仔暗恋佢添。上门提亲嘅人将佢屋企嘅门槛差啲都踩烂，但系小谷从来就冇心喐过，因为佢自己有鍾意嘅人。小谷嘅屋企呢就开百货商店，小谷由细开始就习惯翻山越岭，跟住佢阿爸喺山入边各个村嗰度收山货，同埋卖城入边嘅新鲜门耳。嗰一年佢先16岁，因为经常来往狐仙村，又经常卖一啲女仔嘅饰物，所以佢慢慢就识咗活狐狸嘅侧孙女麦穗啦。活狐狸喺狐仙村有好高嘅声望，但系呢个白夜婆平时好少露面嘅，屋企又冇男丁，净系得两个孙女，麦穗就系佢个大孙女啦。麦穗嗰阵先15、16岁，生得非常之可爱好靓，就好似山入边一股清澈嘅泉水咁，流入咗小谷嘅心入边。小谷好快就鍾意咗佢，同麦穗相爱啦。少年时期嘅恋爱都系清纯同埋真挚嘅，佢哋嘅感情非常之咁好。小谷曾经储咗一年嘅钱，买咗一条好精致嘅白金手链送俾麦穗，麦穗好鍾意，日日都戴喺手上边。麦穗经常好神秘咁话俾小谷知，佢哋两个好嘅事千祈唔可以俾村入边嘅人知道啊，因为狐仙村嘅人好迷信好封闭，好少同外村人通婚，更何况佢系活狐狸嘅孙女噃。如果俾村入边嘅人同埋佢太婆知道佢哋嘅事，咁就大镬啦。麦穗同佢个妹好细个嘅时候，阿妈就死咗啦，佢几乎唔记得阿妈系咩样嘅。阿爸呢，佢哋更加系冇见过，净系得太婆凑住佢哋两姊妹。但系太婆平时就好严肃，基本上都住喺祠堂，平时好多人过嚟揾佢太婆，做嘅事好神秘，佢哋两姊妹都唔敢同太婆讲嘢。就系咁，小谷同麦穗嘅恋爱故事，村入边冇人知，佢哋经常上山嗰度偷偷约会。小谷心谂，等佢考到大学之后有啲底气啦，就会等佢阿爸去到狐仙村嗰度提亲。嗰阵狐仙村嘅人冇手机，山入边嘅信号都好弱。咁啱小谷屋企嘅店入咗几台手机，小谷就静鸡鸡咁俾咗一台好就真嘅手机俾麦穗，红色翻盖嘅。虽然山入边信号麻麻地，但系两个人都仲系可以倾到偈。再到后嚟，小谷高考前学习紧张，几个月冇去狐仙村啦，但系佢一直同麦穗都有打电话嘅。高考成绩出嚟嗰一日，佢喺镇上嘅邮局收到大学嘅录取通知书，
佢好兴奋咁跑翻屋企，想第一时间话俾麦穗知，但系发现麦穗一路都冇接电话噃。小谷就觉得奇怪啦，因为麦穗平时都会将电话当系宝咁带喺身，一有电话嚟马上就接，但系今次就点打都唔接噃，究竟咩回事呢？晚上嘅时候，小谷嘅手机突然间响，麦穗打过嚟嘅，只听到麦穗喺电话入边好细声咁嗌到：快啲嚟救我！佢哋要攞嚟祭狐仙啊！然之后听到哐一声重响，麦穗就冇再出声啦，只系听到佢痛苦嘅呼吸声，好似好艰难咁喺度挣扎，仲听到狐狸嘅叫声。听到呢度，陈志打断咗小谷嘅说话：你话系狐狸嘅叫声，你确定啊嘛？小谷岌咗下头话：听到好清啊，我成日都喺山入边，啲动物点叫我太清楚啦。当我接电话嘅时候，我都未反应过嚟究竟发生咩事，就听到嗰边嘶哩沙喇嘅树叶声，仲有流水声，然后就是麦穗嘅呼吸声。再后嚟手机入边我听到狐狸嘅叫声。我当时好惊，我以为麦穗喺山入边出咗啲咩事。第二日一早我就跑咗入山。狐仙村好远㗎，行咗我两日山路。当我赶到去狐仙村嘅时候，村入边嘅人话俾我知，麦穗有重病，死咗成个几月，埋咗喺后山，又唔俾我睇，生不见人，死不见尸。我知噶，我知道狐仙村嘅人喺度讲紧大话，因为我之前都有同麦穗喺度倾电话。如果麦穗死咗，咁早两日同我倾电话嘅，唔通系鬼咯噃？你是怀疑他没有死，而是被村入边的人收埋了？我都曾经这么想过，那阵我为了找麦穗，半夜入山，在狐仙村那里匿埋观察了几日。我发现狐仙村的人都有一个习惯，就是每晚月光出来的时候，他们都会去到村口的祠堂那里集会，那样很神秘。我静鸡鸡咁跟咗过去，匿喺窗嗰度夹。村入边所有嘅人都跪喺地下向上参拜，而坐喺祠堂上边接受参拜嘅，好似就系麦穗嘅太婆活狐狸啦。嗰个老太婆好似神明咁坐到高一高，面上边化住鬼神嘅大浓妆，对手放喺膝头哥嗰度喐都唔喐。去接受村民的参拜，在他手腕那里，我见到有样东西反晒光闪灵灵，竟然是我送给麦穗的手链。那时我就肯定是那个老妖婆杀了麦穗，他知道了我和麦穗的事，所以拿麦穗去祭狐仙。我们这里的村民都很迷信，活狐狸的地位好高，我不会求助警方。我本来想着读下书先，之后再想下怎么做，但是估不到过了几日，麦穗又打电话过来。你讲什么话？小谷这句说话给陈志很大的震撼。他知道好像小谷这样一个受过教育的人讲出来的说话是有一定的可信度。小谷块面浮现出一个不可思议的表情，讲话：几日之后的半夜，麦穗他又打电话过来，我起初好惊的，但是仲是接了。电话那边依然没人讲嘢，只是听到好沉重的呼吸声。呼吸声？你觉得那些呼吸声是麦穗发出来的？嗯，麦穗的呼吸声我好熟悉，我一定不会听错，肯定是他打电话给我。就是这样，经常半夜三更电话就会响，
直到去年年底，我再都冇收过墨水嘅电话。我查过啦，除咗我间唔中同佢交咗几次电话费之外，佢嘅电话费一直都冇人交过。直到后嚟欠费，佢呢个电话都淨係打过俾我一个。我而家基本可以确定，墨水应该係俾佢哋杀咗，个凶手就喺村入边，好可能就係隻活狐狸。墨水喺阴间嗰度同我打电话，要我帮佢报仇。讲到呢度，小谷越嚟越激动。咁究竟当小谷同陈志佢哋入到村，又会有点样嘅遭遇呢？我哋留待下期继续讲啦。第五十八章进村。小谷咬牙切齿咁话：我而家基本上肯定，墨穗应该系被谋杀，凶手就喺嗰条村入边，好可能就系嗰个老妖婆活狐狸。墨穗之所以阴魂不散，喺阴间度打电话俾我，佢系想我帮佢报仇啊！陈志听到小谷讲到呢度，觉得呢个后生仔嘅联想力有啲丰富。于是佢问：就算你见到活狐狸戴住墨穗嘅手链，都唔可以确定佢系凶手㗎噃。可能系墨穗死咗之后，佢太婆好挂住佢，所以留低佢嘅手链戴住呢。而且一个老太婆会因为佢嘅失孙女拍拖就杀咗佢咩？一定系佢。之后我就扮成高考落榜癫咗。